Hello，点了。那个啊，开呀、啊！亏，我操，还没弄好，原还没弄好。得胶水。哦，看成对，什么突然选对了？他说先一个队伍教学，准备教学。哦，安德队，安德队，欢迎加入安德队。鬼走趴趴。解散了啦，没有解散，没有，我们是永不解散，好吗？我们跟五五六六一样。你看，今天一个已经没来参加了，有没有一个已经没了，不想跟你了。没有，不能解散。我们是单飞不解散，表面上单飞不解散嘛。表面上单飞不解散，实际上大家心都飞了。来啦啦啦啦！我们今天八点六啊！八点六，这不是我要的单飞不解散，我们的确单飞了。嗯，我们今天在一切开始之前，我们要请哈记隆重介绍哈带的新人。哎，是个妹子，你说是个妹子，怎么自我介绍嘞？怎么称呼？不行啊，你要先介绍他，再让他介绍。酱油许，就是我在白天的时候有入过，看到一个蛮努力的实况组，想说来拉一下嘛，就让他来玩一下这样子，看一下。哎、啊，不行，他自我介绍，我不太会介绍。怎么称呼？我叫八八。八八，把气氛搞得有点尴尬。不会啊，不会啊，你等下说什么都会有人欢呼。对。八八。哇！所以为了要让你认识我们，我们要轮流为你介绍。好，这个八八为你叫这个绿头发，他叫 B O B O。他就是最坏的人，每次都爱说谎，然后爱讲什么发大财啊，他最爱说谎。对对，遇到他的话，你就是可以把他打指令，就是这样子就好了。我变魔术了。对，你看刚刚是变魔术，我刚指令。为什么你手上有那东西？为什么？为什么你手上东西？等一下，我不知道，人不是我杀的。拿了什么？我们按照 table 顺序介绍，下一个是本机，他是这张地图的作者。对，我所以等一下能够跟他一对，你就发大财。发大财，发大财，发大财！我肯定跟随你。嗨嗨，我是迪叔，不是翠迪叔。好想迪叔安安安安。Hello， 我是允月。允月安安。好。然后下一个发发。哎、欸，安安，我是发发，有东西入欧关系吗？我帮我们讲对。还行，你是不是发你呀、啊？哎、欸，是，我是。嗨，我是繁星。繁星安安，有东西哥。以前跟你玩过哎、欸，你记得吗？忘了，好，来下一位，尴尬场面，来下一位，哈基，哈基，我应该不用自我介绍了啦。安安，我是发发。安安，安安，你好，初次见面，你好，你好，你好。哎，初次见面。我是哈基的好朋友，我是巧克力，我很喜欢吃西瓜，哈基也很喜欢吃西瓜，我们大家都爱吃西瓜，你喜欢吃西瓜吗？我。你要学会喜欢吃西瓜。好的，好，我来吃。下一位，嗨、欸、嗨，我是酱油。我跟你讲，要死会死啊？什么？西瓜吃了会死？有阴影了，有阴影了，真的会死。好，下一个，嗨，我是熊猫团团，你好。要称呼你团团，还是要直接叫你熊猫团团？其实大家后来大家都简称都变团了。团团团团，那你们可以叫我发。好，发发起来。本期看起来好像活腻了。来，这个发发跟你讲，你今天一来就要加入这一个。有一点小复杂，但是呢，当你融会贯通，一定会很好玩的地图。
他变西瓜头了耶！对 对，变西瓜头了，基本精要小心。好，感谢各位，为大家介绍这个呢，是本机制作的幸运怪物公司。哇！顾名思义，它是有着怪物公司的玩法，再加上幸运方块相关的那种元素，转蛋的元素。哇！那目标呢？就是你没办法直接，基本上了，它基本上没办法直接到对面去打架，而是要利用怪物去召唤到对方那里去打倒对方。那你只要打倒对方的话，对方有死掉的话，你就会获得业绩。我们公司嘛，要赚业绩，业绩就是对方要挂点，好不好？是这样。那怪物呢？它会是有这个共通的卡池，抽出，所以每次抽怪会随机的。哦，所以放到人家那边是随机的哦，不能自己选。嗯，好像是抽怪，抽出来的怪是随机的啊，放蛋是你放。放给你自己放。对，自己放。啊，关键呢，它有一些。特别的就是抽怪的费用啊，会随着队伍的分差，你就是你分数越高，当然要抽的怪物就会比较贵，就是你优势方会要花大钱。哦，那你短期快速抽的话，也会抽比较贵。哦，也就是说，你如果要一口气一波爆发的话，那就是要很大的费用，让这个可以比较慢一点。对。然后持有怪物的数量也会有影响，就你怪物持有量很多的话，你抽的卡也会很贵。好，简单来说就是新手福音，你越老手越要花越多的福啊，要氪越多，新手就越氪越少，好了吗？团团要氪很多了。关键呢，怪物公司有什么四大元素？我们要收集四大元素才可以召唤怪，这边就可以为大家介绍四大元素怎么收集。第一个土元素，进场介绍比较好一点。进场介绍啊，挖掉对啊。可是这边可以搭一起啊，也我觉得不错啦，还 OK。没有，这过分团队了。哦，好，那等一下进场再介绍。好，好。那这个地图呢，有一些设计比较小复杂，这个呢，大家要来练习一下。哦，好，全部人一起来打开这个中介箱。按。开始教程的话，你要按那个 Shift 加左键吗？好，有了，有了。对，那左上角的第一个告示牌，他就跟你讲说，第一个教程，他会教你，你要按照步骤去学习。好，因为这个游戏呢，有自己角色的强化，有怪物的强化。我的天哪！那我们一开始就学习怎么让自己的角色强化。好，角色强化有没有？就选择那一把剑。有 Shift 点左键，然后呢，他现在的教程是要我们要强化数值，就是中间的，强化数值，数值强化土元素，这边就有四大元素可以提升玩家的血啊、攻击力啊、攻速跟速度。那你完成的话呢，就可以点右边，它就有下一个教程了。有右边下个教程，有问题吗？都到第二个教程了吗？有的。那这个游戏呢，还有一个特别，就是还有职业的选择。职业一样，就依照它的说明，我们试试看选择重弩手。重弩手，好，重弩手。那还有五个职业啊，你实际在游玩，你要选哪个都可以。那教程的话，就是选择重弩手。重弩手，那就可以到第三教程。下一个教程都到了第三教程吗？有人落下了吗？发发还行吗？怪物嘛，数值强化嘛，对不对？我迷路了。我选到那个元素，可是卡住了耶。那个最右边有一个往右的金砖的感觉，有没有？它就是到下一个教程。哦，有了。对，那你就接下来是选职业，看看。这边顺便说，他的角色呢会有自己的职业，那就是一开始选什么就是什么。对，然后角色的强化过程也可以换。对对对，可以直换。角色的强化就像刚刚说，有一些血啊、攻速啊可以去强化，四个强化。然后还有一个是角色的数值，就是有点类似被动，你可以选一个。哦，对。那第三教程的话呢，就是教大家怎么强化怪物。怪物呢也有这个血啊、攻击啊、速度可以去强化。那我们就尝试看看强化
骷髅头，这样就完成了，好吧，就这么简单。那个觉得复杂，等一下就负责一个人来弄怪物，但是大家还是要学会选职业跟强化自己。好，这个被这样讲完了，但是我完全听不懂。骷髅头怎么点？慢慢摸了，那继续慢慢摸了。关键就只是那个啦，就是你点东西是要加 shift 加左键这样去点啊。好哦 ，OK。对，那你就可以强化自己啊，跟弄怪物。怪物比较复杂，就建议就一两个人去处理。但是你自己至少要照顾好自己。嗯，好的哦。那我们第一场就五分钟介绍，进去教大家怎么收集元素。好，现在还只是在介绍，不用担心。哦，这个场景，哦，本机哦，元素清单。哎，这个首先的前面呢，这个是造纸，嗯，哦，也是一样的踩，对，踩过去离开再踩就可以拿纸。哦，有什么东西？有了，这个太快了。这个是这个指令打这个片啊，我刚刚是打指令啊，以前不玩东西啊。等一下会用到的，先大家这个造纸都会哈，纸的话可以购买各种东西，发发也可以学一下。踩上去你就哎有造纸，有，然后你好棒哦，再离开，再后退，再离开，对，你不要当那个有氧运动，你已经学会造纸了，你已经超越造纸的蔡伦了，好吗？哇塞，哇，你还做蔡伦呢？哇，来这边四大元素要在这里收集。嗯，这游戏呢就是纸就是浅浅呐，啊，四大元素就是可以升级相关的东西。好，首先风元素就很简单，走到最底踩下来，哦，就会慢慢增加你的风元素。还有 CD 耶，不可以走很快。嗯，就是你不能一直踩着，那你要等它松再踩。嗯，就是 GIF 图，好不好？对，但是你就是一直往前跑就可以。好的。对，他踩到那个呢，土元素就是走过来会自动获得木棒，拿那个木棒去打那个土，棒棒打，就会自动获得土元素。嗯，这是更简单的 GIF 啊。土元素是写在哪里啊？它的话会在那个 Tape 基本版里面啊。Tape 基本版，嗯，对，它是最靠近人会获得啊。哦。哦哦，这边敲一敲会写，有了有了有了，会写一下，会写一下。就是显示在你的下排也会有显示一个说你加一加一加一这样子，嗯，对，两百个。哦，接下来呢，火元素的这个就比较复杂了。哦，这个是起始点。嘿，本机说，这个讲话稍微离远一点，就大家偏远，就是它这个中间这边会升经验球。嗯，哦，本团请后退一点。哦，他要把那个经验球拉到这个下面。哇，不是啊，我已经很后面了吧？我在后面吗？你可以看到那个球球吧？有没有？有。对，你要慢慢的勾引它，勾引它到这个坑。哦，哇，酷哦，进去就会获得。酷哎，酷耶！像那个直接吸到身上就都没有了，这样有。啊，哦，这有点难度，比较麻烦一点。吸过来这边，然后掉到缝缝里面就好了。对，掉到缝缝里，这可能就要一个人一两个人去默契处理。嗯，这个好难哦，但至少没有间谍啊，不会有这种就是直接把它吸光光。哦，有间谍，我觉得这是很痛苦的。不会有间谍，不会有间谍。嗯，最后呢是雷元素，雷也是比较累的，就是呢你要同时两边都点。嗯嗯，就是两边都是下压的状态之下就会获得雷元素。哦，这个好难哦，天哪！简单的话就是两个人负责，然后一人负责一个。这个的话要这样点啊，他的。他要离他稍微远一点，这样他就夹角，然后这样。对，有一个中间的距离就可以自己点两个。哦，然后这样点，对啊，要转一大圈啊。嗯，好的。这个方法都不用想，这不会是你负责的。你负责造纸。造纸走来走去。好难的，这次我们要介绍吗？嗯，然后像要介绍一些像攻略的方式吗？攻略，不用吧，就是我们可以自己摸索，可是可能要知道怎么放，哦，抽怪放怪。嗯，对啊，那个你要先有足够的纸张啊。对，都有纸张。有。然后再点那个怪物强化。怪物。然后最左边有一个购买怪物，就在幸运方块。
左边购买怪物哦。哦，幸运方块呢就是购买怪物哦，有哎、欸，然后他就会随机抽一个，哎、欸，好酷哦。啊、你的他是从下面九个、哦、来随机抽一个，嗯，好，所以说你的怪物我修强化之后，他不一定会抽到很强化的怪物了。哦、了解，所以就要平均强化比较好。只是就是要看你是要你是要赌大奖，还是要平均大奖，还是小奖一样？赌啊，赌、嗯、啊，赌啊，哪次不赌啊？对啊，所以在那边做就没在那边去了哦。我直接 Q 出去是吗？哇哦 ，Q 哪里 ？Q 哪里啊？在这边，站在这边的 Q。找你，我找你。怎么在？在最、哦、最前面，最前面玻璃。哦，把 Q 出去就好了。是一定要站在最前面 Q 吗？还是都可以？对啊，都可以。哦，可以，都可以，可以。哦，哎、欸，那这样还不错哎、欸，一集时看完马上 Q。嗯，他就固定从中间开始出声、哦。嗯，然后休息的话，其实建议说就要有一个人协助母手啊。要有一个重母手，你是迷路了。因为他的攻击范围其实是广范围攻击啊，嗯，完全迷路，可以处理比较多怪物、啊。等等，迪苏迷路了。他把那个 Q 出刚刚的方块了，可是应该没事吧？然后沃修怪物有点太多，清不完的话，这边可以牺牲一些分数啊。哎呦呀，哦，可以牺牲分数，哦，可以直接清怪。哦，对，但这样的话要喷3000分啊，就是大概你要15次才赚回来，还可以借贷，可借贷。对，这边就是像怪物公司一样，它有一些算是这种诅咒可以去使用，但是它的这个特别就是它都是消耗，哎、嗯，应该说增加对方的业绩。哦，过往呢是消耗自己的分数嘛，对，对，那这一个不一样，你看它力量的话是对方增加600业绩，那你、嗯、你们就有全部的力量抗性。好，嗯，对，所以在使用这些能力的话。都会增加对方业绩，就可能要考量一下，考虑一下哦。嗯，大体上就这些。借啊，哪次不借？哎，结晶这是怎么获得啊？你直接让你用。他的是要打死怪物会有一趴掉的吗？哦，我刚像我刚刚就拿到一个，哦、拿到一个这个结晶，这一个好强哦。嗯，有还有重要。那新特性覆盖旧特性是什么意思？就是你特性只能选一个哦，身上这个碎片只能选一个。对，那、嗯啊、怎么使用？哦，哎、就是用在怪物强化那边有强化特性可以去强化它哦，强化特性，地狱之心吗？那它是每一种怪一个特性，还是 for 所有啊？一种怪一个特性啊。哦、那我怎么知道那个怪有什么特性呢？它的介绍会有写啊，附加特性会有写。哦，附加特性有哦有哎、欸、哦有像那个骷髅头把它弄暴走了啊，懂了。那形态变化大概是什么意思啊？就是你可以换成啾不灵啊，把这个换啾不兽啊，哦，或者是你要把怪物变成炼石者。哦哦嗯哦，改变怪物，所以抽到怪其实也可以改。哎、欸，你可以把全部都变那个史莱姆啊，自己想要的形状，全部都一样也是可以的。哎、欸，可以啊，全部都一样也是可以的。哦，好，好，但是要消耗元素啊。好，嗯，哎、欸，怎么改？大体上，你要先选那个，我选的怪物强化，然后形态变化。选了之后，你还要再点下面，还要点下面怪物的，嗯，它就会附上去了。对。哦，现在的大家元素都100000了，好多、啊。对，所以就是之后游戏里面要有赚到足够元素才能点。嗯，真的有点小复杂、啊，可能玩过才会知道。对，哦、还有一开始要记得购买奴隶啊。关键是这个啊，奴隶在这里，奴隶在这里，哦、最多五只。敌方不知道哦、嗯。然后这边也有新奴隶啊。哦。要花300分，轻努力就了解。好的，哦，还有什么重点吗？哎、欸，重点大概就这些啊。那我们就等一下就正式来喽。我好，我们的一场好，对，
不然就一场失败。我们这个规定一下，那个等一下跟本季一队的本季不能当负责弄怪的，只能收集元素。他豆腰啊，豆腰，豆腰啊，要洗要洗，豆腰啊，要要洗啊，哎呦呀！哎呦哎呦 ，OK， 效果了，吃饱了吃饱了，哦耶！酷哎！这个机台哦，这边就随机分队，好好好，发发要跟他自己一队吗？我都可以，随机也可以。真的、你是心痛了？没事，我不能点。要创造吗？那就来随机分队喽。好，好，好。干嘛？我干嘛？你干嘛？这样子 OK 吗？咦，那我们有问题会打999，那个本机要过来哦。可以可以可以。有你们那边有负责会处理怪物的，我们这边也有。我知道目前很呛的就是迪叔、爸爸、波波、酱油。我们两边平均的，还有我看到的，没事，至少你们都会干嘛？造纸，对，造纸比较重要，是不是？合理，合理。来，那我们就分开准备 ，Go Go！ 好，好。有，哎呀，完了，说明脑袋大爆炸。我们缺谁？爸爸，他下不来，他下不来啊？他下来吧。应该可以，有了有了有了。哎，对，我是一队。你好，爸爸，靠你了，靠你凯瑞了。哇，真的假的？造纸技术，紧张。对，学会造纸吧，来吧。会会会。好，走，走起。你就在那个直直走，来回走，就这样子，那一直来回走。可以两个人造纸，他六个嘛，对不对？他六个。哎，爸爸，你就踩三个纸。哦，我家一直撸，对不对？对，撸它。对对对对，你要来回走。那么你那个方法左三，那个迪叔右三。好，好的，对不对？这样，迪叔左三，迪叔左三。好的。左边三个一个人，左边三个一个人，右边三个就没事了。好，我当剑术，我要来挖土元素了。哦，那我们来弄元素，我弄最难的火元素。火元素那超累耶，会吗？我觉得这右边是什么雷元素哦。前期建议给一个人满攻击后攻速。哦，你说角色的那个吗？对啊，摩托海亚库，海亚库开快一点。对，我刚没看职业，我先去看一下职业哦。我们现在好像大家预设都是剑士吧？因为本机刚刚说一个人要赶快选那个重弩，有一个要重弩，不然怪会清不完的。你们可以先来选职业，因为职业是直接会有。有我是一样剑士，想说剑士可以回血，啊，只是重弩还要买剑士就是了，比较尴尬一点。剑士的话是要靠什么去买？也是纸吗？都是纸，就是对，它是货币。在这个混乱的年代，我们没有金，没有钱，所以我是以物，我在做伪钞哎。对啊，对啊，我们是印钞厂啦，我们是印钞。对，你那是印钞机有没有？按下去就会有了，真的。印到有点头晕。那你要换吗？你要来裁元素吗？其实两个左右按应该也可以，对啊，你可以看对面在干嘛，敌方有没有，然后就是左键右键，左键右键，看对面在干嘛。我前前后后好了，好，不会晕了。迪叔喜欢前前后后，是吗？哎呀，迪叔都是前前后后的人，那不是抱抱吗？啊，你们两个都有啦，还是给你啊，过来过来。小可爱们过来，我来看看。刚开始土元素要多少啊？我已经挖了160几个了。先给我一些纸，给我一些纸，给我钱。迪叔爸爸给我钱，给你。打工人，爸爸妈妈给我钱，耶！谢谢爸爸的施舍。爸爸，你真的忘记我了吗？我记得你啊！骗了，没有，你知道吗？我是繁星嘛，对不对？我知道啊，我知道啊，我知道是
其实发发我也记得你，你是那个嘛发发 baby 嘛，对不对？I know you， 没有，哎，退起开，哎呀，哎呀，没事啦，那个发发都是用小写的嘛，对不对？我知道好会哦，哦哟，那这群人很恐怖吧？我们刚刚都忘了那个那个努力。没事没事没事，先买先买。哎、欸，给钱给钱，哦、oh, ，money money home， 给钱。哎、欸，我觉得最晕的是雷元素啊，雷元素一直在转头按按钮啊。不用转头啊，你就是摇头就好了，不用转头。啊，我不用摇头啦。你是我刚刚就想说站啊，我可不可以站着按？来来，你站、欸，我可以，我可以，我可以。你站，你站。我这边边吸边按，可以可以可以，是啦。哎呦，我们有五个奴隶，我们有五个奴隶了，我们有五个奴隶了。繁星，你好聪明哦！你在那边引经验球，一边按。欸、他武器没有武器呢，装备也没有装备呢。武器，所以就是你的职业是什么，就是拿什么东西，应该是吧？对，好像是这样，没错。然后主要是升数值吧。好的，我的元素应该等下可以放仓库吧？只是我要研究一下怎么放仓库，要去点一下。近战近战，攻击时发动回血，发发是最晕的，特性也好酷哦。对，我发现跟你一样，那样前后好像蛮快的，很认真的，这样我们比较有既视感。没错。好，加油！我来研究一下哦。升级自己的话也是需要消耗元素，对，所以元素感觉很重要，要一直踩。嗯，虽然一开始大家。打怪可以用弩，因为那个弩就跟元素的消耗无关。嗯，因为它就是靠剑石。那你之后用近战打的话，才是会消耗到别的自己的。你要升级的话，就要靠，还是要拿元素去升的。对，好，繁星好忙哦，好累哦，我繁星超累耶，繁星有够忙。好了，我还是自己按啦。那个好恐怖，换什么？我是要打工作，哎、欸，我刚雇两个元素，我的天啊！欸、对啊，你们那个可以看看别的，也可以。我要看一下元素，我的有200多。跟泥土方法想玩也都可以玩。泥土就是打丢你脸。好好好，有来来来，四连环，四连环，发心发心发心，泥土连环，耶耶！哇，我要继续升元素啊！你要从那边偷。交易给我吗？那你要雷吗？好，给你雷，我走。没有没有，我给你牛牌，他给我牛牌，他给我牛牌。有吗？哦，看到看到看到，好好。诶，制造机，你那个升级在哪里升级啊？你说哪一个？什么制造机啊？制造机不是自己会升吗？它自动升，对，所以就越弄越多，越打越多。好，有我有听笨鸡的话，他说。尽量先升攻速或伤害，我刚刚升攻速了。我们有一点钱的，要不要放一下怪，弄弄他们？想躲可以啊，想克了，想转蛋一下。你想，如果他们一开始就弱势的话，那 是他们比较便宜。哎、欸，可以可以可以，感觉可以试 看。我们就比较贵了。这样我血很厚哎、欸。哇，强！好，可以二十秒，可以每二十秒处理一次。哇，那可能还要去算时间就是了。那还好哎、欸。嗯。哎呀，三四五，随便放个五只怪过去看看。好，应该够升三阶了吧？我看一下我的攻速。哎呦，我明放两个，他怎么就一个出来？哦，所以他不能一次 Q 哎、欸。你不能一次就是 shift Q，、哦、不行哦。猪不收一下就被解决了，烂怪物。我觉得他们是不是把自己的数值强化的很高啊？没有，我觉得是应该是基础的怪很烂，很废，很废。基础怪就是 BOB 哦。他必须要强化才可以变成敌叔。我很凶吗？没有吧。我是以跑酷能力嘛，对不对？okay. 你不要误会。然后迪叔说：“嗯，说得好，说得好。嗯”爸爸，你知道那个麦块里面、啊、还有一个按键叫做跑步键、嗯，就是 Control。Control。对，你可以按住 Control 往前。哇。B
变快了，新大陆哎、欸，哇，嗯啊，还如果要更快的话，就是你跑跳跑跳会是麦块，玩家可以移动最快速的。那请问地上那些纸是什么回事？哦，那个是奴隶给的钱，我有上轿、啊，不用吸吗？没事。喂，发发我，喂。请问纸那么多要存哪边？自己的身上。好，好的。他好像没有存钱的地方。我天啊！不要存在中介箱，会全部都没有哦。很可怕的哦。之前的银行。数值，火元素是攻击力啦，所以火元素还蛮关键的，还蛮需要去加强的。火，换你啊！风是速度。有了，我来啦！我按啦，换你按啦，因为我攻速满啦。哎呀，发发，你确定？有，他进来，哎、欸，他进来了吗？有了，五等了。啊，有了。你可以玩个十秒钟。那个真的是苦差事哦。嗯。有，他们慢慢的过，哎、欸，我不然吸到了。没事，我十六等了。你可以体验一下，总要体验一下，速度慢也没关系。哎、欸，发发，练，你的盾牌在哪拿的？我是选骑士。哦。他那个会有防御，嗯嗯。他武器啊、装备啊什么的都没办法买，都是以职业来去做区别。好、哦嗯。哦。而且血会比较多。哦，魔物猎人啊。哈哈，猎人，你有50滴血，哎、欸，团团有60滴血，你什么？你谁？还有瞎剑士啊！我刚刚用土元素有升级一些啦。那、啊、你剑士你是拿有两把剑吗？我只有一把而已啊。那你不是剑士啊？那我是什么？你就只是一个拿刀的小兵。可是，哎，我看他的职业上面是写剑士耶，我只是不能星爆而已。我认识的剑士都是拿两把刀的、啊。可能要触发特殊条件才有办法吧。仓库元素可以直接使用，不用领出。哎呦，风的话是可以增加移动速度。对，所以我们提升移动速度，然后再来风领域，然后就可以越来越快了。咻咻咻咻咻！哦，哎，对，好聪明哦，太聪明了。哎呀，推起来，推起来，不愧是坦克力。那我要先速速。你要先速速，你要速什么？你要速什么？风啊，速度。哦，好，好坏哦、啊，你们这些人。哎呦，哎、欸，你按那北塞哦。哎，移动速度的加成还蛮普通的。啊，是哦。有感啊，有感啊，是有一点。经验值过来。你看，有速度的人去造纸哦，完美。对不对？哎呦，速度可以风跟造纸可以。啊！我吸到经验值了，这好难。现在感觉纸其实主要是跟靠努力了吗？买怪有关呢、啊。嗯，还要买剑士而已。那你其他元素的话，就可以增加自己或增加怪物，它选择太多了。也就是说，感觉以元素为主更好了。嗯，元素前期真的要多采啦，不然那个职业的那个数值都升不上去，等一下怪来感觉会爆炸。对啊，因为你弱势的时候，你买怪也比较便宜，对啊，感觉前期这个前期不用一直残值，对啊，它不像之前的怪物公司，你取得优势就可以滚雪球。对，有，我现在差火的跟风的，我的能力就都升好了，嘿嘿，升起来。就我觉得它纸去踩也蛮快的，所以轻奴隶也还好，没什么必要。发发现在在玩什么？我在看元素，可是像雷哦，雷是攻击速度，哎、欸，感觉这不错，很酸哦，加爆，对，不是那个方法，等一下，我们要那个集中一两个人练。我在讲，我现在火，我现在攻速跟攻击满了，我现在是攻速满了，那攻速攻击我满了，方法你可以这个晚一点增加啊，我们带飞你。好啊，那我现在继续做什么？继续采纸，继续印钞。你去采土也可以啊，你要玩土吗？你要采风也可以。玩土，来来，土在这边。
妈，我加入一个新的地方，他们都叫我玩沙玩，他们叫我吃土，怎么可以这样？我问他们说我可以干嘛呢？你去吃土啊，去玩土啊，你干嘛？然后迪叔就拍你的肩膀说：“没关系啦，我曾经也是这样的。”没错，没有他，我现在还是这样，我吃土长大的，我现在也在吃土，吃土长大的，叫大师兄。有没有很难按？有没有很难按？他不是按住左键就可以了？没有。嘿嘿嘿，不是啊，我是说他不在玩土啊，他在玩雷，他玩按钮。你就玩按钮，你怎么那么想不开？这是最难的吗？这很难，这超难。我只要滚动滑鼠左右左右。哎呦，你有完成哎、欸！当然，压爆哎！真的、欸，你知道我还想说，他其实有没有都按着时间没有？你们要粮食吗？哎、欸，我刚有发牛排啊，我吃完了。哇，八块牛排、欸，食量很大，才吃一块、欸。我大食怪，因为我食鬼啊你！我血很多啊，没办法、啊。对耶，试一下。食鬼，我都没有哦。你血太多了嘛？你为什么、啊？我生满了。牛排大怪兽呢、啊？我这边还有你们要再跟我拿，你要拿的跟我拿。那，哎、欸，我看一下啊、哦。哦，等迪叔升完风，我再去。我先继续采纸、哦。风那边可以三个人跑啊？啊哦、可以吗？可以，哦、有三个人跑去跑。三个跑道。感觉这个游戏前期也是 GIF 呢 ，Go Go！ 耶、yeah ，好运哦！这个游戏不会啊，你就按着 W 啊，然后去尿尿、啊。我们现在就按着 W 很简单、啊你。你往前晕个屁啊！我刚刚还在跑跳哎、欸啊，我还是很晕的、欸，天哪！哎、欸，怪来了，怪来了，怪来了，怪来，怪来，怪来，超多，超多，超多！他们糟了耶，有攻击的准备。啊哦，那我继续按了。天哪！好，你继续按。哎、欸，这个弓箭超烂啊，没有分量啊，一下就死了。哎、欸、哎、欸、啊，对不起。还有那个、哎呦，我觉得那个重弩手坑爹啊！真的假的？他是那弓还打不死人，他是骗你的。没有，他也是最、哎、最新手，可能可以这样子，一刀秒啊！哈哈，一刀秒啊！三好了，不要五阶了啊！吃一下，吃一下，要去提升。啊，换了，我要换了，我要换了。你受不了那个职业了？对。我要选择、哎，哎呦，爆发性的攻击力，刺客，好，玉髓剑，哎呀，哇，这血太多了，团团懂了，你懂了对不对？他那个土元素升到满，血差超多的，对，哎，会加加五是加五，为什么突然加5？哦，因为我刚在那边顶很久了，他会慢慢升级。这个机器是需要训练的，对，要训练。机器会越来越强，嗯，所以你是前人做事后人享福，对，所以你是享福的那一方，对。好的，那我努力按。你是做事的那一方。对，我们现在在跑步机，哎、欸，这好像跑步机哦。好啊，但我觉得他其实不该给玩家加能力耶，就是反而大家都会前面就都不放怪，大家都只想要弄能力啊。对啊，就会增加游戏的时长，就前期都反正都把大家彼此能力加到最满再做事，就是比谁加的快，然后升怪过去干扰手速。没有，你一开始升怪还没有用，你还要提升怪物哦。对，我们要先提升怪物。天哪、啊！我现在都需要快速化的游戏了，对吧、啊？速食化社会，以前那种起手让大家有没有全能力点满？哇，然后大家都可以直接放怪了。对啊，哎、欸，有听到怪物声吗？啾，他一刀秒啊！啾，好可怜的啾啾，直接死了啦！一刀秒啦！差一阶，我差一阶。怪物。哇，反正你要先去升一下移动速度再跑，会很开心。我早就升了，还等你嘞。哦，我现在差一阶就满了，可恶。那是要三，我现在四阶。我四阶雷我一直升不了雷，为什么那么少啊？你还是因为都跑在你身上、啊，都帮你那边的吧？好，为什么他会在你身上，不会在仓库里？
点在身上，你要自己放到仓库里吧？要怎么放？哦、所以我要放仓库吗？怎么放？那可以跟你拿一点吗？不知道怎么放，我不知道、欸、我去仓库。哎、欸，隔壁，我需要点蛋白质。你像那个、哦，你要就是仓库，对，我需要蛋白质。运动要补充哦。元素有元素仓库，存入了，有吗？五十，好像也很少。哎、欸，你后面，你后面，哎、欸，团团跳更快，啊，跳两下，跳两下怎样？跳更快。哦，真的吗？跳起来，跳起来，酷哎、欸、！Jump，body jump！ 哎，一、二，为什么我只有五十而已嘛？对啊，为什么？为什么？我剪超久哎、欸，好奇怪，我去看一下。你刚刚持有的多少？你有注意到了？他写持有1061。一零六一，我要一直点啦、啊，我要一直点，一次只能五十。哦，有有有了，一千多了，有吗？有吗？哇，你现在在说一千多，更更更更，哎呀，哎哎哎哎，你们做什么？你们做什么？我要没有，我只是在想说怎么强化怪物。哇，你想干嘛？是不是通想通通拿走啊？哎，我刺客呢？我刺客呢？我全部强化啦！我要升级主角是我要强化怪的血了，我觉得怪的血太少了。啊。他们强化快了，啊、被强化完啊！我们自己都还没有五级、哦，没有没关系，我等一下挖完先给你嘛，对不对？耶、yeah ！然后就说需要一点风，哦，那风你要找繁星喽，火土，我笑、哦，等一下你也要太多了吧？你都五阶了，我全都五阶了，那是你，那是你太过分了，我也全都五阶了，好，我采风，我采风。好了，我挖土，我吃土。哎、我自己的火哟。对啊，有听到怪物的声音。哎，怪物，我来了！变变变！耶，有打怪的感觉。啊耶耶！这真的爽 game， 这是轻松生存吗？爽 game！ 哎呦！我被打了两排血，还是蛮痛的。啊、真哦，这是轻松生存吗？是啦，继续挖土，继续跑，耶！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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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幸存，这个就是强化自己，无限 up up， 然后呢就去打怪，一刀秒，嗯，好爽哦、啊。那目前放这些怪有没有用嘛？哎、欸，而且还让我们打到那个啊，繁星不是有那个加成的？什么加成？欸、有哎、欸，刚打到一个，对对对，可以加强化在怪身上、啊。那给你吧，盗贼。盗贼要有吸到，有吸到，刺客有吸到吗？有。哇！所以巧克力，你的土剩几阶啊？土四阶、啊，就差一阶。差一阶哦，好。我等一下。你想更快的风方法？你走最右边还可以顶头跳一下。哦，聪明。我想要跳两下就好了。还有这个是造景的那个优势，累死了。迪叔，你什么职业啊？你才锁链装而已。我是弓箭手。哦、你完了你。哦、啊，你要射什么？我不知道，我没有东西可以射哎、欸。哦，射看你的对象。你想要射，可是没东西射。嗯，听起来有点哀伤。听起来怪怪的。哎、欸，牛排跟谁买？你们才怪怪的。最右边的商人。哎、欸，我把土元素放到仓库里哦。我把风元素存进去了。安白，发发，等一下你可以来提升自我。哎、欸，怎么存？啊、存哦，存爆了。可是其实我还不知道怎么要升什么东西耶、欸。全身啦，全能力，全升了啦。对，全身被咬死啊啦。特性自己的特性是不是也要打到啊？嗯，感觉是。啊，好，我等一下挖了这一波，我要升怪物的血量了，嘿嘿。哎、欸，我们怪物有四个是枯工，还是我们要换？要换，要换，要换。枯工可以换掉吧？啊，猪步兽如果血量撑满，你们觉得 OK 吗？我觉得不错，因为猪步兽其实痛很容易，你还是被他打到那一下。对，它的范围很广。嗯啊、不是那个烈焰使者，烈焰使者他哦，烈焰使者一定要，一定要。跟你介绍就是我会烧火元素，开起来。好，然后呢？哎呦，按住！啊，挖到肚子饿了啊！蓝冰，你是真的饿吗？
没有啦，我有点饿，我有点饿。我们都知道，刚听到肚子在叫。我们现在猪部兽其实有一个了，嗯，还就加那个猪部兽了吧，看能不能转到那个全部生满的猪部兽，然后放在他们那边。哎、欸，对耶，这样很开心。也只是那一个，那一格的猪部兽。如果你三个猪部兽、啊，等于是你要生三个。对对，所以我觉得要不要就各一个，然后这样的话，我觉得窟窿不用。换，因为反正蒲公会不会很累啊？距离在那边骚扰也还 OK。是啦，现在就是火元素要多，火元素要多，那有人要去引火，引火。火好，我来引火一下啊、哦！我玩火一下，我先存一下，就是每隔一段时间要引火一下。好，收集中，好了，引火，引火。小型，我要去升血了，我把它升爆，耶、yeah. 啊！这好难哦、那个。最右边的窟窿，我让它强一点。猪部兽升爆，哎，我觉得火是最关键的、yeah. ，攻击力也是火。嗯，火速度感觉可以快一点啦。我现在仓库里疯疯疯。那猪部兽速度要升快吗？好、啊，这样它可以跑过去。好，那我升咯。他说二十秒可以来一次，那我先去采风。哎、欸，那个，我们要我要不要抽抽看一些猪部兽去干扰他们？他现在速度跟血量都是满的。哎、欸，我们他们猪部兽来了，他们猪部兽各种猪部兽，他们为什么全都知道猪部兽那么强？我要砍三下，我要砍三下。我有在仓库存那个雷，你们有一堆一堆一堆。好好好好好，飘零窟窿，一刀秒，一刀秒。真的假的？那个血，提速退，提速退，血少的就躲到后面去。啊！耶耶！反团，你被打都不痛是不是？还好啊。好好好，换职业换职业，反正你是剑士是不是？剑士啊，而且还会自己回血啊。啊，哎、欸，那个，你们那个刚刚被打痛的，我觉得都可以换剑士。刺客应该是血太那个防御太少了。剑士是预设的，不是吗？超痛哎、欸！因为也都全部升满了，他没有抗性或者是防御可以升。我先招一批去干扰他们哦。好，发法是什么职业？我现在是刺客。刺客，你不要刺客，不要刺客，刺客太痛了。你可以用盾或者是剑士。盾的话就是你受伤你就举盾。哎、欸，不行啊，那个猪部兽全部升满，还是被他们一下砍掉，我傻眼了。玩家太强大了，玩家太强了啦，血都升满一下，一直被秒。但是他们刚那一波攻势确实有让我们三个受很大的伤害啊。是啦，因为我们三个是别的职业。嗯。我刚刚被打真的是那个窟窿，尤其那个窟窿射超痛的。嗯，你刚刚有被射到吗？我刚刚有，但是就是我全部这样打完，到怪打完之后，我还有一半的血。好的、啊，就还好。剑士，这个 meta 是剑士。剑士脚。哎，强化特性。哎，我觉得他的火真的很难哎、欸。有了那个，我猪部兽有强化他那个，就是接近玩家会爆冲。好、欸，感觉比较符合。哎，这个觉得累。这其实不是怪物公司，这个是玩家公司。烟火不晓得射不射到对面去。哦，升满了，可以。我来试试看可不可以射过去哦。你要射人哦。好，你要居然。对啊，那这中间感觉是空的啊。嗯，是啊。哦，射不过去，有屏障啊，白痴。哇，他都已经想好了。哦，你如果是有升攻击力，重弩手也会变成分裂剑。嗯。哦。哦，这其实对是会有影响的，有差的。好，越玩越懂。
因为那个籽很多啊，大家也可以身上背驮一两颗的附魔金苹果。有，我带了三颗了，就是以防万一。你真的很残血，附魔金苹果刻下去。买一下。啊、哦，可是剑士很耗食物呢。对，饿爆。给你两颗附魔金苹果。哇，谢谢。当你血只剩两排，一排很受伤，就赶快吃，不用犹豫。我们很多。好的，好的，我们就是印钞大王。对。哎呀，有说多少分获胜吗？一万啊！一万，一万。我觉得感觉逐步售完，我们有毒啾啾吗？有有有，双方的卡池一开始是一样，所以是持平的。感觉毒啾啾也可以用一下。凋零怪啊，凋零怪也不错，就感觉 这三个搭配应该蛮强。我们现在需要什么元素啊？火火火火，真的火火弄爆！你想要吗？你想玩吗？让你哦。不要不要不要，谢谢谢谢。大师兄，我需要你。我来帮忙踩雷。踩雷。你今年缺火。好，我来了，我来了。耶、yeah ！缺火。你玩过吗？有。好，你可以吗？我可以吧。你知道他们那边用火的是酱油、哦。你如果输给酱油，那我就当酱油好了。还可以啦，好的，有我那个凋零跟那个蜘蛛都升速度了。好，欸、我们现在火要等猎人神出场。嗯，现在就差血量跟那个有我跟发发在吃土。好，这样打好快哦！你这样有没有加两倍的速度啊？有，我觉得很快、欸。有哈，有有，要看你身上那个数字有没有在跳。有超快的，现在一千多了。你吃那么多土啊？对啊，好多。最近比较饿，我去饿还是要选择对的食物啊。嗯，培养土不错。哦，我加到五了，应该是全部各加五就可以了吗？对，全能力加五。哦哦，我血超多、哦，全能发法出场啦！那我把剩下存进去。哎、欸欸欸，来来来，快快快快，一堆！啊，加油！发发发发，先跑，发发先跑！快跑！那个顶来顶去，那个好可怕！哎、欸，有换模子，我先打。哎、欸，等一下，注意自己的血量哦，注意自己的血量哦。可以可以，发法跟迪叔你们血比较少哦。小，我小退吃个补。迪叔小心哦，迪叔小心哦！喂，喂喂喂，我还没有抽到那个哎、欸，好猛、喔！苹果尽量尽量来，哎、欸，我们都没抽到，哦、好可怕，好可怕！哎呦，哎呦，哎呦！为什么你们要换魔者啊？这么好，我也好想要、欸。他们一次来一大堆啊！对啊，哎、欸，好好哦、喔，哎、欸，深海守卫都来了，猎人神也来了。嗯哎、欸，只是我这样子上下来，我们是不是要有一些人要有那个、啊，要有看我矿？哎、欸，我死了！哎、欸，守卫！哇哇哇哇哇马戏啊！哎呀哎呀，附魔金苹果克补不够。哎，哇，你们这边好多苍蝇哦！天哪、啊！哎呀，对，中间的我们要先把那个中间的那几只先打掉。炼石下来，哦，下来了。哎、欸、小。哇，有一个会抽我屁屁耶、欸！退退退退走，解放他，解放我们的奴隶是不是啊？对对对，没关系，我去补，我去补。哦，好坏啊！一二三四五，有五个奴隶都补了，没事。你快跑，你快跑！你有你有苹果？你是这个蚊子啦？太多蚊子了，蚊子怎么那么多？你是不是已经死完了？我死完了，对不起。哦、没事没事，躲躲躲起来，我躲角落。有怪怪都已经差不多了，他们那一波弄一大堆。其实我也身上都是很多籽啦，只是就真的先留，想说先留着囤更大哦。也不晓得，因为我们的怪还不够强，感觉没怪不够。哎、欸，这个打一下，感觉怪不够强，招了也是浪费。对，哎呀，
下来啦，金苹果跟附魔金苹果，发发你也可以多多买多吃。这个那个不用管，那个他等一下就消失光了，你就不要理他。哎呦，干扰到迪叔了，我来。过来吧，没事没事，没事没事。我来吸。嗯。所以这个把自己弄到满也还好。我先捐进去好了。真的有强化之后还是很痛的。进去什么？这是可以捐的吗？可以捐啊。对对对对对。左上角的告示牌。有没有看到？有，有我们买了一个猎人神，跟一个女巫。好，复制战法，他们用什么？我们用什么？其实猎人神，因为大家等一下都直接刻附魔金苹果啊，就不怕火了。嗯，我有捐了。好，哎、欸，幻魔者超贵、欸。对啊，他们刚刚也弄到幻魔者，其实是蛮久的。那个形态它要超多东东。嗯，继续挖，我们没办法换魔者，深海守卫啦。哦，跳跳很烦，他好烦哦。跳跳，我刚一下一只哎，就可能没生血。嗯，我改两个跳跳。嗯。继续挖。对，因为血加太多了，金苹果的效果其实反而还好。嗯，反而是附魔金苹果至少可以抗火。对，那个很重要。只是附魔金苹果是不是很贵啊？一颗是不是一组？五十个纸，超多哎！我现在纸身上快满。五十个纸、哦，我播个广告，你可以来踩一踩就好。好，等下去踩一下。等等，你要吗？我这边很多哎。你要什么？哦，纸哦，等一下给你拿。我先生血。对，好的。欸、李叔也说你赶快牛排吃起来哦，有饿就吃、哦。对哦，一直忘记。让自己的血保持满的，像发发非常优质。饿了，饿了死过就好了。拿着牛排跑。对，这样就对了。完了，可恶了，我没办法把跳跳全部升。哎、欸，又来了！哇，好疯哦！我来了。哎、欸。不是啊，我觉得那个小苍蝇很烦。那个对，那个我们要先打，还有女巫得先打。对，小苍蝇、欸、不要再招了。它会飞耶，怎么办？对，它会飞。那個、飞的不用管，飞的不用管。不是，过久就会死掉。他说猎人神吗？你就都很痛，都很痛，你要绕，要那个。猎人神，你要吃个附魔金苹果就不怕了。好，那我赶快吃金苹果。附魔的、哦，附魔的，有吃的吃的，啊，直接没了耶！什么直接没？附魔青苹果的那个 buff 没了。哦，没事，它抗火会持续的。嗯，无影结晶，不行，哎、欸，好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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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痛痛痛痛痛！哎呦！哇，我中毒了！看到，一直绕，一直绕，一直绕。对，绕远一点，绕远一点。哇，中介太可怕了吧！哎、欸，中介死了，太快了，我也死了。哦，好多只啊！有怪的时候不能改吗？哎呦，哎呦，直接被磨死了！哎呀，太可怕了，太可怕了！小心、欸，我们一定要熬过这一波。可以。哦，等一下，我现在发现这个人名字感觉有点不对劲，妖修。那个幻魔者的名字你有没有看到？没看到。等一下，等一下，啊，痛啊！等一下。嘿，我的弩呢？冰霜啊！超不、欸。他是 Elsa。完了，他们在嚣张，他们在嚣张。我改重弩手来射看看。哎、欸。可以，其实重弩手可以，要升高一点啊。对，因为力量有了就还 OK。嗯，剩下有人打。嗯，那我来当坦好了。感觉我们要补情，我们要赶快升一升，赶快打他们了，不然都是他们在进攻。你现在缺什么？我们的怪物钱真的是很多啦。现在就是差那个吧，怪物的那个。我说你找到药水商人啊，药水商第二个刚刚一直忽略。
黄暴怪物也会哦，他都丢子的幻术回复血这样。所以现在攻那个火元素有多少？迪叔刚刚多。那巧克力想升什么呀？想升什么？我也不晓得。哦，那个、啊，我看看哦。给你升好了。因为现在是猪部兽的攻击差就是差一，现在只有一阶，然后他血跟速度都满的，然后独自守卫的血都升高一点，这个先升高一点吧。哎呀，猪部兽的攻击力没升到，我升到对没升到，刚刚没升到，然后血土元素需要很多土元素。我现在在挖，我现在在挖，都让他们有一个一阶，其实还不错啊，一阶蛮便宜的。又来了，又来了，又来了，又来了！他们现在不让我们休息，对，小思可哎、欸，牛！通，哎、欸，小思可好可爱啊、喔！但很烦。臭猪猪在追我！哎、欸，对他追我，你们可以打。小坏蛋，有谁、欸？还可以，还可以。这一波是小的，孩子、欸、小。哎、欸，跳跳在风元素哎，他可不可以帮我们踩啊？哎、欸，对。才是才子吧，对吧、啊？我们要放，哎、又放了，又放了，又放了，放源不绝。好烦，真的好痛哦！我刚刚，哎呦，痛！我尽量都已经射到怪了，怪物大部分追我，就除了你们那边已经在追你们的以外。好，嗯，哦，很会呢，笨鸡。哇，缓速，我没有办法了，我后面有一群小屁孩。哎、欸，我已经死了，太快了吧！啊，迪叔，寸步难行，我快不行了，我也快不行了。为什么本机可以用东西，他不是被 ban 了吗？他是说你不让他招怪之类的吧？啊，可恶！还是你们要直接捐1500给对面啊？比如捐完就变6000了，他们。我们活下去。好。好。那个繁星可以帮我打那个我背后的小屁孩吗？他们都追我。我不小心死掉了。我来了。叠加波。还是就清了，再这样一个波。对啊，感觉可以清一下。清了。我找不到是哪一个告示牌啊？等一下。来了。哎、欸，我按不了。为什么要空拳吗？不是，救赎希望，有。刚刚点到别的了吧？嗯。啊，这个怎么没清掉？这种可能不会清。哦，好吧。好了，不管啦，我们就买怪看看他们行不行。该招了。我买了很多。嗯。对。没有他们多啊，还要火的吗？有啊，来，要一堆，要一大堆。那我继续火，我们要超火，我们要火爆。我们招了过来，然后都没了。我们可能要大坨一点吧，感觉。刚刚有10几20只吧，十几只，可是纸就没啦、啊，满。我这边很多。你招看看，你自己招看看。怎么着？就那第按那个幸运方块就会有。就你那个火的就升怪吧，升怪的攻击。升怪的攻击。哎呀！哎靠！怎样？火的攻击。我的怪被清光了。哦。你看，臭逼又逼哦！我被清光光东西，赶快先买食物，先补食物，先补食物吧。啊，是按强化攻击吗？对啊，然后呢，你再指定看是要哪一个怪物攻击提升啊？
好。哇，那个补食物真的轻食物差很多哎。对啊。你的条件就是对面10000。一万，现在他们5700。下还有什么能做的？哎呦，招怪喽！哎呦喂，来了！他们要招怪喽！哎，等一下，我的这一颗是中等怪物量，还可以。嗯，我被清了，我完全都没了，好痛！你什么都没。道具清除也太过分了吧！这是以前的清怪。对啊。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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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那个直接清怪了。好。哎，那个还有熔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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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熔岩鼠莱姆。啊！我被脑鬼打死了，我慢一拍。我刚刚被清光光，没办法。哎，我要先走了。哎，这脑鬼其实蛮痛的。哎，他们疯狂买那个清东西的，怎么那么有钱？因为反正就是他们业绩多啊，我们很少啊。对啊，道具清除其实是1000，那我们弄那个回去就等于是变我们扣500而已哦。他们耗一大堆怪，然后我们扣500这样子，嗯，还可以啦。对啊，还行。子刚那个还是被死掉了，比较可惜。哎、欸，不要再有生了一个，好。因为我看不到怪物了耶，哎呦呦呦呦了，抱歉，不走，没事没事，我去升一点攻击，我觉得我打都不痛哎、欸，你没有，你要那个啊，全能力要满，全能力要满，他们又解放努力嘞，好爱解放努力啊、哦，我们努力没了，没有足够子吗？五组，五组，我现在两组，我先去升两阶，我有，好，我来了，好。哦，我能力满了，好，我去支罩子。好，现在罩子还蛮多人，我去弄那个土哈，土是那个。你是不是有多少组啊？要求很多组，很多组。完了，不是还有刚没听到你。哦，走好快哦。应该升满了吧？努力应该升满了。应该是满了。有五只了。他们那个疯狂罩子哎、欸。对啊，因为他们先。要一直放怪，因为他们只要一直放怪就赢了，因为他们的怪很强。对啊，不行，我们那个怪都不够强，瞬间被秒了。的，谁在放怪啊？要不要等一下？我刚放了一小撮啦，想说放一小撮。你看他们的怪物量其实也只是我们的两倍，可是就把我们打到爆。嗯，双方能力是一样的啊，所以应该。他们的怪还是生太强了，土元素吧，土元素可以让怪物血多一点，我们可以让怪物都五阶、嗯。有，发法要不要来吃土？好，吃土就待着就好了。吃土，来了放怪喽，一小撮的，我去打。那我来继续吃土。你吃土，哎。哦哟，没得吃了！哦，好痛、哦，连土都没得吃。你被清了是吗？没有，他是清掉吃东西的。他清吃的。喂，臭猪！大怪，有了。哎、欸，不，他们在持续招怪。我感觉是要。快死了！我躲远远。为什么他们会有头颅啊？不行，这怪物量太多了，亲，我们现在就只能这样了。我们也只能这样了，不然等一下死了就惨了。嗯，移去。嗯，跳。需要帮忙吗？然后怎么没有什么帮忙？就是我们怪物量、怪物血没有你们多哎、欸。他的怪物要点那个怪物强化，要把血点到5阶啊！所以你们全部都是5阶了吗？我们几乎都已经5阶了。哦，那难怪那么硬。对啊。那个土元素可以两三个人一起挖。有啊有啊有啊！怪物的攻击也都是
解析不是满了。哦，是很快呢，完全是怪乐茶。我们的信徒那边已经有满了、哦，他们全都升满了、啊。对啊，我们一只满的都没有，就一只空蝎子而已。对，而且攻击力我们几乎都没有，我们火元素大缺，缺爆。元素的话，它其实可以大概十秒、二十秒左右去救一次就可以了。感觉火元素太技术性了，技术性吗？就比较复杂、啊。你看，你知道怎么弄，可是。我们就只能慢慢的去处理。嗯，他的话其实一开始我们几乎火元素没有，就只有一两只满。你就其实反正两队是持平的嘛，但是我们元素就有差。哎、土的话应该是战略啊，火就真的差。哎，那问一下笨鸡，你们的那个角色能力是都也满了吗？还是还没？都满了，角色一定满、哦，角色还蛮便宜的。那就真的是那个。量产的问题而已啦。他的火元素就是不要一直跑，他大概隔十秒到二十秒左右救一次，然后他基因球其实一直在同一个位置。啊，他的同一个位置的基因球，你就可以是把一个基因球全部吸引走。我是觉得元素应该是让每一个玩家都可以很轻松去处理啦。我觉得现在你先叫你的队友不要放怪了，我听不到你们在讲什么。我刚刚听一听就死了。对啊，迪叔吸到了。因为各元素的这个差距，其他都还蛮简单的。你火元素就要有经验的，很明显差很多。就像本集说的，你等一阵子，盖过去一口气就二十颗，啊，你不会的话就是很慢。完全耗一个人力在那里。对啊，感觉火元素比较复杂一点。对啊，对啊，因为你看我们，你如果有办法切的话，就到时候你也可以看我们怪物一个五阶、两个五阶、三个五阶，其他都是一阶。哇，全部都一阶。嗯，这个就有点对，比较难啊，我觉得在。对，现在好像还没把它升。我吃土刚吃很多了。对啊，我们土现在已经几阶？八阶了。所以本期你们那一队后来前中期你们是三到四个人在吃土吗？对啊。哦，是你提议的吗？不是阿纪提的。哦。那确实，确实是策略上，他们一刚开始是全部都只吃土了。前期也要买怪，没有啊？他们对面前期也没买怪啊，就是先提升自我。到中后期吧，中期开始买啊。中期前单纯就是双方怪物实量实那个什么实力差这么多，对，那你玩家怎样也没办法，嗯。我自己是感觉，哎呦，哎，迪修，那个，其实就，啊，我们来看一下火元素教学。他的一开始基因球先前的地点其实都只有在固定位置啊。嗯。然后你固定的位置的话，你就可以，因为他其实原本是二十秒都在固定位置，就可以一次把球一次吸引走啊。我觉得这个真的可以改转，他虽然很好玩，可是。你看呵呵你看呵呵你懂我意思吗？就等一下我觉得是直接让大家火元素是蛮好的啦。火元素蛮是可以，就像你一开始不是让我们火元素有一万。对啊，就 OK 啊。嗯，所以火好，所以你看你这样飘，我们就是那个差异太大。你不像风，有没有？很简单，土那么简单，按钮也还 OK， 火就要有很强大的技巧、哦，所以就是你都是到前面一下，然后赶快跳到后面这样子、哦啊、就像他说的、啊，不用二十秒过来，他就二十秒，然后来弄一次，然后就可以去弄雷或是用什么的啊、嗯、，so 啊，懂的。还有那个，我觉得角色能力要不要？不要。就掉啊，就是一开始就最强、啊，因为你一开始双方其实都在纯弄角色而已啊。就游戏会加长，就前二十分钟其实或前十五分钟大家其实都在弄角色，不弄怪物。
是啊，对啊，那也可以啊。好，我们等一下再试试看。器械投降，你要按什么？器械投降，他按那个、啊，听他们救赎啊！呀，随便点一点、欸、器械投降。哎、欸，这个似曾相识的场景。没事，我们会再更强的。啊，这有点难度哦。上去吧。啊行，啊，超难抽的，对，我们命名一个团团师傅一级棒，然后他抽抽不到，哦，那个命名的自己老实说，那命名系统我看不懂，我不会玩，就是你了啦，那就是你了，等一下跟他为敌。直接世界大战！QQ， 哇没，所以重新的话怎么重新？重新的话，其实就直接点按键就可以了。按键，我没有按键。但就是进来房子里啊，直接点游戏开始就可以了。进来房子里、啊。突然觉得速度变好慢了。他进来啊？啊？说一下嘛，累了。哎呦，快点跪！哎、欸，哦，就在这里就可以了。那点游戏开始就可以了，就是 TP 过来的、啊、喏。对啊，嗯，没有，我们刚怪物完全提升速度没有你们快啊。哦，土啊、哦、火，尤其是火，我们只有两三只有满，其他完全还在一等。哦，哈，我们全满了耶。对，因为有一些不需要升的，一些需要升啊。等一下，我们让那个吧，就是双方一进去火元素就是满的。哦，就一万点火元素，那一万点应该够花吧？本集还是要够啊，反正就全部把社爆就对了。啊，你们那边对面机制有看懂了吗？嗯，懂啊，怪物的机制懂。有什么特别的吗？你反过来问，就是原本我不懂的，我现在大概懂，我想说看有没有还不懂的，我可以教一下这样子。那你懂了？你懂了什么吗？就是他的召唤机制其实就是九个短弹，这九个短弹有可能全都是僵尸，有可能全都是什么？啊，对啊，对啊，对啊。对，然后你升级的时候，并不是说升级攻击的时候是所有的僵尸同时升，而是这九个短弹。这我们都知道，但是我们只是没有元素。哦，对啊，你看我们放过去的怪就一下就被秒了，就知道那个怪物有差。嗯。没有，就这样问下来，两边差别就是在中期的时候，你们大概三个人去挖土嘛，啊，我们这边其实基本上挖元素都是每一个就是一个，嗯，对、哦、对，差别是在这啦，对，所以就是变成是你们的怪到后面其实血一定都是满的时候，我们的怪其实没办法全部都满血，土是战略的，嗯、那没问题，但是火就真的是技术性啦、啊、我们这边不太会吃火，只要两个人。两个人会爆炸、啊，有三十等，你知道吗？有三十等，我三十等呢、欸，我三十二等呢、欸，哇，好多啊！对哈、哦，刚刚看等级说明就知道，我还站在火那边帮团团按雷的，你知道吗？对啊，就等一下火就双方一万，火都不用去吃，如果火不够，那就跟本级说，就两队同时在加。好，就让大家体验火都满的，那其他的元素就是各自各凭本领了。好，嗯，这样应该比较 OK。那就来了，好，随机分队，昏啊，昏了，你们有三个那个哎、欸，我们有三个枪枪哎，跟王杰要分开啊。好，那就再分一次。对，本机说的。分开。有啊。OK， 可以了。两个枪枪。没有，我不会玩啊，本机我很不会玩这个。不会。还在那边给人家改名字。哦，BOBO， 你刚刚放一堆，你还好意思说别人？嗯。在那边清东西、清道具、清装备。哦啊，那个，因为我们要让怪物变便宜，所以要让分数差变少一点。这样子没问题吗？好，来，那我们再试一次。好，好，
耶、yeah, ，迪叔，我们等下就是挖土，挖土再挖土。好，挖土。开场直接挖吗？先开场先去把那个奴隶攻击力、自己的攻击力强化起来。好，然后再去赚纸张。赚纸张啊，纸张先吧，纸张奴隶好了之后就比较快了。我是攻击就好，还是四个都要？你一开始只有攻击可以加吧？刚刚火不是说加到爆？对啊，攻击吧，对吧、啊？就是对啊， okay. 攻击就先加吧，对啊，嗯、就是先把你的职业弄好，然后攻击点到满，然后开始去做，看你们要挖土啊，做什么。对我觉得你刚刚那个比较强，我刚才做弩手感觉没做到什么事情。其实没有做弩手需要，就是因为你刚散射的时候，其实有一堆是你杀掉的、哦，真假的？对对对，我先去跑绿色，我先去跑绿色。哦，我去赚钱，我去赚纸，我去吃土。好，可以两个一起。也可以两个一起赚钱，给我血量。然后风的话，我们可以等下先把角色的风弄起来。他还没给吗？还没给，还没给，还没给。我看到我三排血是黑色的，正常的吗？现在等一五，哎，攻击满，我们的攻击已经是满的了。哎、我的血，速度突然变快了、怎么变？是全部爆吗？哦，因为其实刚刚巧克力有问说要不要一开始角色就是全都满，全属性满了、哦。对，因为不然前面十几二十分钟在弄这个资源，画面都是一样，对吧？哦，属性满。然后就是让大家有时间在怪物上面，不要在自己身上。那我来点啊，那就是开始点雷很痛苦哎、欸。那我去走。点雷好晕哦。那我存一下。哎、欸，那个纸给你们，你们去那个买奴隶。奴隶先买，奴隶先买。哎、欸，那繁星可以直接可以设定成存到仓库哦。可以啊。我想说你说你要存。嗯，怎么了？他可以直接拿了就直接都存上去了。对，不用转账。不用转账、啊，对。怎么用？在那个元素仓库左下角点进去之后，左下角有一个。你现在应该是显示为私人，你要再按一次，然后就变元素仓库。左下找一个像钱袋那个有没有？把它转成公有。天哪，这个好方便哦！就直接存进去了。对对对，这样就直接存进去了。是谁发现的？大家就可以用。好厉害哦！本机讲的。哇！所以你们其实也是有一些时间浪费在那个在转账。对，我的就是你们的。你的就是我们的，剩下的这些元素是来强化。饿了，有，我先转个风，转风，我是追风的人，追风之人。我现在要练的就是元素的那个啦，等级收集的速度。嗯，土啊土可以先一起挖。我刚土到八等欸，土跟风到八等，差不多吧，我没到八，一个人在跑欸。你好强哦，一个人跑吧。啊，然后刚刚谁迪叔就说跑风跑到头晕。迪叔让我迪叔你是纸张也很晕啊。迪叔你这肚子有什么？是怀孕了？滑我就只有前前后后，风我真的会晕到爆。努力，这样五只了嘛。努力。FBI 来了。FBI。我听到有破门的声音。你们的工作室门还好吗？我听到很大声的砰砰砰的声音。FBI， 你攻击了我的房间。酷耶！应该是吧。酷耶！哎、欸，迪叔，你可以那个啊，跑的时候用 F 5就比较不晕了。我，你知道我刚刚到后来，我是真的就是闭着眼睛，觉得我要 check 的时候，我在宝宝啊，跳两下比较快，跳两下，对，你一传送就要跳两下，对，这样跳两下，你没跑啊？我肚子饿了、啊，哦，去买啊，去买食物啊，等一下哦，去点餐啊。哈基，我想要一个大麦克，然后谢谢。那有哎、欸，哇，酷哎、欸，
酷欸、你说跳两下啊？对啊，不要跳第三下，第三下你撞到墙之后会还速哦。懂了吗？嗯，你撞到墙了。我不太会抓那个距离。术业有专攻，真的是术业有专攻。那树干呢？很粗。好，能讲啥呢？你要我说什么？也只有你会接我的冷笑话。呜呜呜，没关系，听不懂哎、欸，因为你是我的孝顺。你知道术业有专攻这句话吗？知道。那你知道树干你知道吗？知道。那树叶跟树干是什么关系？你知道吗？树干长树叶、啊，对啊，所以树叶会有……我在讲什么？你更晕，我的天！我晕了。那迪士，我问你，你知道大树跟小树差在哪里吗？白痴哦、喔，白痴！小树很小，大树很大。不是，那我插在土里啦，插在土里。啊，小树，小树不是种在土里啊？不是，他们不是说种在土里？那种在土里面啊？啊，啊，对啊。哦，你不能跟他讲冷笑话、啊，他听不懂。不行耶，迪斯 get 不到耶。好难。怎么办？我是不是智商有问题？这次你不能听冷笑话，你对。不是我不能听，是我连他是冷笑话我都不知道，怎么办？哭了。哭哎、欸！他完全不在意你所讲的任何东西。我没有。哦，牛排直接吃完。哇，这个画面真的很好玩呢、啊。我的人员数变少了，因为我在转换怪物。好，好，赚钱。钻钻钻，好运摸摸一起来，好运摸摸，好运摸摸。你们那时候最哪一种怪最难打？哪一种怪？幻魔，幻魔。我幻魔那时候跳砍跳了四下还没死，因为那时候我们血量好像已经升满了。对啊，其实那时候打什么都很难打，那最难打就是龙岩史莱姆吧，打死之后。那因为我们清过一次嘛，清完之后又变中的史莱姆，还又打不完。然后准备清的差不多的时候，你们又派了下一批过来，而且龙岩史莱姆有几率咬人会烧起。哦，对，那你有没有办法全部把它转成龙岩史莱姆，怎么抽都是龙岩史莱姆。可以，可是要这样玩吗？这边很满呢、欸。对啊。这样玩吗？试试看啊，让本机抓 bug、啊。你刚刚全部花一波，把的怪物全部都不一样哎、欸，这样子又要花钱，有点浪费、欸。哦，好啦，你要讲啊，讲出来，讲出来。出来酷哎、欸，风元素只要70乘以9就可以全部换掉了。九七六三六三六百三，好，风元素全部换成神秘神木。我看好、哦。啊，那刚好浪费哦。没关系，让他们。不要是说我们刚才换了两次怪物啦，不行，本心你好厉害，巧克力更好笑、欸。他说我们右边那个嘛，建筑物，嗯，有屋顶可以顶头跳啊？有没有那个梁柱上面有个屋顶，那两格高可以顶头跳？然后他该顶个四轮就说不要，顶不到顶不到。好猛啊！六百三哦，我们现在380了。好，我就全部换。有现在加容易加。好啊，啊，已经想说啊，怎么全部抽到都是？我都是这个。哎呀，本机有 bug 啊！哎呀，怎么都是龙岩史莱姆啊？还差200，还差200升。好的，一起。然后再把每只龙岩史莱姆都练满等。对，哎，我觉得这样。我先全部都练血量，好快哦！你们等下三个人挖土元素，好，没问题。极端玩法嘛，游戏最容易出 bug 就是玩极端的、啊。有快了，快了，快了，快了！
现在200了。啊，全换完了，全换完了。好好好，画图画图。吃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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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吃好吃。我一千，哇哇哇哇哇哇！哎，一千也太多了。哎，为什么有些被换掉啊？又不见了吗？不知道建制几只啊？他自己被换掉哎，为什么？他换掉几只？一只凋零骷髅换成凋零骷髅了，也不错啊。一只没关系啊，没关系啊，一只。随机吗？他会随机自己换吗？九选一，那还可以选到，那真的是很厉害了。哎，这样子我们，好，这样子我们的那个史莱姆有练满攻击了吗？还没，所以等下火药也要那个，哦，火也要吃啊。他不是说火没不够的话跟本机讲吗？哎，不对，火不用啊，火对啊，火已经满的啊，不够的话再跟本机说啊。不是满的哦，嗯。对，我先把全部升级满，先把火的攻击力全部灌饱。好白痴，嗯，1300了，我们现在是加5加5哎。用刚史莱姆也不用速度吧？不用，不用攻速吧？不用啊，要跳，不用攻速，它真跳的、啊，所以只要土就好了，现在就只要土就好了。对，那我来采纸好了。嗯。那你来一起来画图啊！我们还是要，对啊，那才有。嗯，有一个变换女巫了，为什么？女巫也很好啊。那现在都是换两个换被换掉。你爸，你看一下，测试一下有几个被换掉？还是？阿爸，你刚刚有最多是几个？你有印象吗？刚刚最多几个？都是全满的、啊，都是9，就是上一场的有一样吗？还是你有特别都有换不一样？我们三场是都不一样的吧？被换了，刚刚也对面换的时候也被继续被换啊，所以其实两个人同时按是不是有出问题？就是没事，我把它换回来。哦，你再把它换回来，你还要封的吗？封可以帮我拿一点吗？封。我来。啊，繁星比较厉害，我来挖土。对啊，你怎么可以这么厉害，跳两下？我是兔子啊。这很厉害 Rabbit 迪叔，你刚刚在装可爱、啊、我男友好了，你知道 Rabbit， 你知道刚刚迪叔多可怜吗？被你们逼到只能在火的那个凹槽那边瑟瑟发抖。不行，我真的快死了。然后发发就看到那边很安全，就跟着迪叔躲在那边。你们两个，原来有被看到哦！我看得一清二楚哦，看得一清二楚哦。对，我们还蹲着想说可以隐藏的，不对？哦，没有，那有这么坏？哎呀，太怪了！要看戏了吗？开打了！哎，繁星，你来我这边，你这样，我在这边可以看。哎，他们来了，他们来了！哎，帮忙打，来了。哦，女巫，哦，地板怪兽，哦，很疯哎、欸，哦，凋零，我的天，等等，我凋零，巧克力被杀，哦，等一下，我没进步，他进怪物，他进怪很多、哦，好，哎呦呀，凋零，我要退一下，哎呦，战牛有点啊，不行，要不要舍弃分数，啊，舍弃分数，按下去，按哪一个，没有。但你来打我，等一下，有按了，好，可以，剩这个，就剩这麻烦的了。顾一下我，继续造怪。好，有，我帮你，哎，很难的、欸、那个，对，就小蚊子真的很烦。嗯，被打死了，臭脑鬼。哎、欸，脑鬼很多，脑鬼很多，可以选个，哎、选个那个、啊。射手，为什么看哈基头上一直有龙岩史莱姆跳出来啊？因为我在召怪，他 Q 出来的瞬间，他会对，直接对，哦，是直接可以 Q 哦，我也要站在前面 Q 哎、欸，对对对对 Q。那蚊子多久会死掉啊？30秒吧。好痛！好痛！快死了！跑一下！有了，他死了。好了，没事，安全。我好像打得很开心哎、欸！挖土战队，挖土吃土战队，对，吃土战队，1200多了，哎呦，
等下哈气还有一只在咬你哦。好，好了，不能召唤了。好、啊，有人又1300。对面是什么位置？好多，好多，对面太可怕了。换我，换我，换我。好，你换。我是召唤三，我是买三只丢三只，买三只丢三只这样子。嗯，哦，这样子比较那个。或者说累积太多怪，你召唤太多会遇变鬼啊。哦，他们发现变异结晶。哎、欸，对啊，你们刚刚超多那个结晶的，啊、没用啊，被清掉了、啊。那惩罚，嗯，太多了吧？怎么聊？哎、欸，这样很亮哎、欸，因为你们良心怎么过得去？他们要花时间去清嘛，啊，就没有时间去做其他事情啊。嗯，对啊。虽然他们会一直打到结晶，但是一直没办法做。没有，我们花600块清掉就好了。我们刚好600。其实结晶我刚刚也是没用到啊，因为准备要用还是怎样，都是被你们清掉了。好了，我再召唤一波了。我再召唤一波，冲啊！他们清不完的啦。我看本机跑好快了。我、哦、现在加齐一下，有现在2000多的那个、哦、土元素，2000多，那不是总和吗？哦，对啊，可以去升级血量，血量吗？血量都升满了吗？血量，血量，现在我看一下啊，4阶，3阶，好，全部升，继续升啊，好，好，去升，牛，敌人来了，敌人来了，来了。烧的烧的，1、2、3、4、5。哎呀，再立1、2、3、4、5、6，对，六个，他做事了，2400就好了，2400，2400哦，那很快，很快，三个人一起挖，一个人然后挖800。然后你招，你去招的怪，我就没时间去换纸，就去采纸啊。对啊，所以我说这样很棒哎、欸。这里，我们现在是加七耶，多一次加七很快。哦，跳死了！哦，其实这时候有女巫或幻魔也不错哎、欸。嗯，因为换，因为像那个脑鬼真的，他们也来不及打，脑鬼真的是，脑鬼真的很烦。那一直换、嗯，一直换那个好了。然后去成功。好，有现在1000了。变换心态，幻魔者。变换心态，不行，变换心要多少？风元素要300，250。啊，50。你先采纸，先采纸。其实我们加油，2400。我的食指有点酸。刚刚有人说、嗯，如果要长按左键的话，可以 F3 加 T， 会因为替换纸包卡纸键，你会重新整理。我刚不是有教你 F3 加 T 吗？对，我刚不是有教你，有吗？你刚是教迪叔，我刚教迪叔啊。等一下，什么东西啦？你们这不行啦！没有啊 ，F3 加 T 哎、欸，嗯，对啊，没有吗？这句话不行，这句话不行。你是说 F3 那个是钓鱼？不是，怎么了？你是观众吗？想到了什么？观众说了什么？讲出来，讲出来。220喽，我们的奴隶很不错，对耶。我们奴隶不见了，没有用吗？他奴隶死掉不会通知耶。当然了。靠！马上解放，是这样玩的吗？哎、欸，好了，250了。来差一只是不是？我去买。有，刚好最后一只。太白痴了。哎、欸，真的哎，怎么没有了？真从这没二啦、啊，三加 T 没用哎，对不起，我道歉。
他进化了2400了。汉魔泽一只 OK 了。好的。2400，我来升级。升级图。哎，是。剩最后一个没升级上去。多少？400，差300。好。接下来就是充值了。那其他你可以先充值，先充值。我先充多挂了，我先充多挂了。好，400了。还要挖吗？你不用了，不用了，图完就不用了。怪物强化，强化血量，这个耶，有都满了，太棒了。全部九只怪都是551。551好强啊！对啊，不需要那个一啊，一完全不需要啊，所以我们两种元素不需要去踩啊，风跟雷都不需要。风跟雷。哦，他们也那个，痛！血量不一样。好，好了，我招过去了。好，我也来招。来造，你要去拿？是不是还是圣汉守卫？等一下，圣汉守卫是我们的，我们的，我们的，我们的。你要打的，我们要打的。又是对面的电到我。哦，地盘怪，地盘怪兽。好多，好恶心。不过，我真的觉得龙三蛮可爱的。很可爱啊！我再造一波，我再造一波。好。他有一次那个谁，一个材质包史莱姆是礼物的样子，会跳的礼物很可爱。这是哦，他们这是我们的。我这边怎么掉一堆纸啊？怎么不要？还是我们一人，我们一人一个纸好了。现在人多的话，人多一起踩的话，一个一个比较好啦。对啊，因为踩过去你压力板还可能是还没起来的。哦，牛，牛，牛，哦牛，哦牛，哦牛，又去玩了。没东西玩了，耶！死了，耶！对啊，只要大脑鬼真的，大脑鬼有差，有没有觉得很邪恶，但是很好笑，疗愈的画面，哎呦，哦，没有，他们要在清楚，哎，那个，我在招。没有，脑鬼还会在，脑鬼跟小的那个中的史莱姆都还在，所以很烦。还是一个小只的。对，所以才会说要这样子玩。好夸张哦！哇，这清除完还是一堆耶。对啊。那只有清除大只。再送一些好了。嗯。好。我现在召唤到89呢。分差太大了，分差太大。哎，我知道了，分差太大了，是不是？他们是不是可以？听他们，他们，听他们，听他们。对，这个有了，那个再来，我等级。好，可以买了。雪莉啊，我们没有，我去买奴隶，我这边解放了。我们没有奴隶，他们成功解放林格。我们三个，我们三个，他们一直招怪了，发生什么事？过来了，你死了？没有，怪死了。哦，是我。雪莉还是雪？那个迪苏，你这样踩压力板会很难起来哦。可是我一直都有拿到啊，那我选你了。真假的？空白键按着就好，空白键按就好了，不用按前后了。踏两下才拿一次啊？哦，是哦。踏两下拿一次。好的，谢谢迪苏提供。迪叔提供一个赚钱管道，真的又不会晕。你们想要命名什么怪吗？又疗愈啊？有没有命名哦？我不想当坏的，不要啦，不想当坏人，不要，他们很难过了，不要啦。对啊，现在脑鬼又杀死人。巧克力会不会没体验？会不会以后不玩这张地图了？这地图其实蛮好玩的啊，我是觉得蛮好玩的。比较跟你以前比起来比较那个啦。如果你看，没有破水管什么的。
优势方，优、就、势、是、方比较有乐趣啊，弱势方就真的是很没体验。对啊，但是我觉得这个游戏本来就是这样子的、欸，就是我觉得会变成一面倒的状况会比较严重。严重，嗯，你只要一倒就完全基本上就是一面倒了。嗯，就像刚刚，其实我觉得应该是这个玩法的问题、欸，就是全部都是岩浆史莱姆，我们又是冲两个就好了。就的。我就想到那个啊，每次盖那个地狱的生怪砖虫最难打，就是这一只最烦啊。我觉得是玩法的问题。对啊，我们一样是要冲九只怪物啊，只是怪物的形态是一样的而已啊。对，对啊。我在看酱油，酱油很开心。哦，谁在打土？八八在打土。对啊，还有两只。嗯，还多少？看他们怪物质量差不多，我觉得再多找几只啊。好，六十六块钱。好。哎、欸，他们召唤那个牛，换他们来了，换他们来了，注意啊、哦！他们有用血量了。对，哎、欸，比较硬了。找完了。那个这只比较烦，这只比较烦。这个妈妈，我要找妈。等一下，救命！妈妈，我要找妈妈，我要找妈妈，不要吵，没有找妈妈。妈妈，不要跑！哎、欸，你不是，你老是我去买奴隶，我们奴隶被解放了。我去买。我刚刚想说奇怪，怎么一直有 ID？ 什么我要找妈妈？啊，另外什么？什么？因为三个是本期他在提示对面，所以要先把三个命名。对。哦、爸爸怎么不见了？爸爸，为什么是亲到他的、啊？也好啊，我不是，我是想当坏人。他没怪，没了，有怪了。啊，未来，有怪了。啊，怎么都是熔岩史莱姆？我的天哪！酱油。很坏，但很好笑。行啊，我没钱了，我现在那又是错的。你看是不是很坏？对啊，这是变更小而已，还是会打人很痛、啊。对啊，对啊，进了一波变小只，打更烦。越多次，那一只大的会变死。我要去买食物，超烦，太夸张了。他要轻松一次了，可是中的不会不见，他把那个啦幻魔的弄掉了。哦，幻魔才哦，幻魔的一次就死了。懂了。天哪，97块，要结束了，再死一个就没了。要放进了吗？放。时间有点尴尬，好，放进来。啊，怎么放？也多请一点人啊。他们会觉得他们不想让我们结束之类的。解放，解放奴隶，我看他们现在有没有去买奴隶。没有，他们没有空买。好了，我在盯着他们看有没有看买奴隶。好。哎、欸，他们又怪又快清完了耶。来了，现在来了。好，鱼交给你了，只给你。团团买吃的。啊，那可以清一下食物了。清食物吗？清食物吗？真的、欸、真的可以，可以。可以。他刚买完吗？买完了吗？刚买完。干嘛？很生气，我在跟你打交道。我这刚买的食物哎、欸，太过分了。团团买剑士。我们现在招一只怪要70多，70多块。没有，我们刚刚曾经突破100。对。有，现在又降回来，那个物价又降回来。物价。真是成倍数增长哎、欸。啊！我在按，来不及。太可怕了！太可怕了！太可怕了！
不行啊，这我觉得不能倒就会晕倒了。而且这个史莱姆用清怪完全清不掉啊，你清怪反而更麻烦，更麻烦。他要清要知道他全部 TP 到虚空去，嗯，不然这样子他那一直叠一直叠真的不太好。嗯、要 TP 啦、啊、TP 到虚空比较好。对不起对不起，熔岩史莱姆这没办法、啊、这个他清怪应该是把怪踢到虚空，不是杀掉、嗯、杀掉反而变得更麻烦了。我们还在各种怪物、啊、结果你们直接全熔岩配恶魔。对，我们前面有您其实我们各一吗？我们也是这么各一，然后后来讲哎，要不要全部使熔岩史莱姆？好啊，来玩看看。完全没办法，一清然后变小，然后哇一波海怪更多。关键真的是那个花1500就有熔岩史莱姆清不掉啦，这个、嗯、这个特性有用到，很猛，对，很厉害。哎呀，真的是一面倒，真的就是一面倒了。这个完全没有反回的余地，完全没有反，真的真的没办法，真没办法。放怪后来买怪多少钱啊？我曾经突破100。哦，所以其实确实买怪有变贵，对，因为我们清不掉怪，所以我们完全没办法采集。对，嗯，就是他就是看到你们那边快没有怪物了，我们就补怪物，阻止你们那边继续采集。他、嗯啊、那个史莱姆的那个清不掉是特性的关系嘛，对不对？因为他是用 kill 的啊，他用 kill 一次啊 ，kill 一次就变小了。哦，要 kill 很多次，要么就是踢到虚空，感觉。感觉小只史莱姆也要弄掉，不然太 OP 了，大家以后就史莱姆了。史莱姆真的，我们就变成史莱姆公司。Meta 最 OP 阵法，史莱姆阵，这真的很 OP 耶、欸，当今 Meta。当今 Meta 没有，还要搭幻魔者。对，我搭幻魔者加他一个幻魔者。你看两个被清掉，脑鬼还在。这是超强组合、欸、还有脑鬼，对，因为刚刚在问我说，刚刚问我们什么最难搞，躲在角落的脑鬼就过去把他收了。对，对，嗯，很强哎、欸，很强哎、欸，超猛，太扯了这个，哎呀，嗯，最后怎么办？怎么办？我刚刚没注意到分数，哦，最后的话其实还，我说还要再玩的话，其实还有一个。什么等级是充实机台，充实机台就是射时会玩得更快。哦前几个意思就是踩时出来，对，一次就踩时。哦好猛哦。那我们变掉熔岩跟幻魔，这样怪物都清得掉。好哦，跑酷，速度来过。然后还是一样，火焰那个一开始就满了。好啊，全能力满，跟刚刚一样哦，超速场，超速，超极速。所以打我们的工作是啥？才行，我要跟团团一队，然后我们要对抗哈基二势力。二势力，团团，我们地狱组合。这是地狱组合。玫瑰，我组合，来来了，来来来，哎呀，所以分掉熔岩哦，幻魔跟幻魔啊，就是让你清怪的话，就真的都全都清掉。哎，哈基靠你了，你要带四个康康的哦，带四个康康，等一下，等一下，真的假的？加我，加我，可以啦，我刚刚那也没什么。速度来了，分开。好，不是这样的吧？给我工作，我来做。有，我知道，我知道要做什么，踩纸。我呢，我呢，全部踩纸，你们就全部踩纸。好好好。是不是？他不是元素都满的吗？对啊，元素全满就是全部踩纸，就踩纸。啊，我踩右边三个，我左边。那我去，哎、啊，不是三个，我也要踩纸吗？对，就踩纸，一人踩一个。哦，一人踩一个。我旁边这个看起来孤单哎，我踩一下。哇，最速场，这是最速场。然后你们有空先来点一下那个能力，把它升级上去。都听你的。不是全满了吗？还没有。哎、欸，已经全满了。哎、欸，对，全满了，全满了。对。啊，没事没事，继续踩。骗我们过去。啊！这是在比谁只踩得快啊？对，嗯，你要吃努力吗？啊，只丢出来，全部只丢出来，丢出来，我去买。啊 ，Q Q， 好，
砍错 Q 一次丢出来，全部丢出来。我要砍错。我教过你四次了，酱油。我还记得啦，真的。砍错 Q 了。对对，一次丢。哦，迪叔你怎么不知道？发现没有教过我。啊，你又没玩轻松生存。你为什么不玩轻松生存？欸、原著只有火是满的耶。哦，那我去踩。哎、欸，各位打土了。好、啊，哎、欸，不对啊，土 level 十，神经病哦，也是十倍啦。哦，他说，尚需制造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九千九百九十九万，才能到十一阶。哎、欸，土够了吧？土很多哎、欸，土打很快。那我们有什么可以极端的玩法吗？全部极端，全部小、小思壳吗？全部小思壳，好好，全部小思壳。然后啊，那我去跑采跑树的思壳配深海守卫，可是守卫它反弹好像还好啊。镭射，那怪物镭射好像蛮痛的。是一大堆守卫呢，我们就四只守卫，五只思壳。好。这样笑成这样，因为刚刚都是断完呢、啊。你要雷，对，要换他要需要雷，好，还要土风 啊, 啊！我要来先，我来封。迪叔先把那个共通。哦，对对对，公库。发发还好吗？今天玩的发发。下次我很认真在工作。下次还想玩吗？我觉得很好玩哎，虽然我不知道我自己在干嘛。然后他上一场就跟我两个人一直在按钮，然后也不知道干嘛，你们一直按，然后我按的很开心。然后按到后面，里面按到后面就是打 SM 打打打，哎呀呀呀呀呀，按打打打，哎呀呀呀呀呀按。跟雷哦，小思壳，小思壳，风要多少啊？风多越多越好，现在目前风很缺。哦、风怎么还是零啊？还没有那个酱油，你公库酱油，我的公库，你没有用公库。我刚有讲用公库，你是不是没在听？有啦，我有在听。我给你啊。我存到四百了，有了有了有了，我要来再想办法换。我要买食物，发豆腰，思壳，药水伤人，剑士伤人。最右边，哦，最右边呢？你是不是没在听？我好难过、哦。我有啦，我有在听的。好难过、哦。你是不是你为什么不来轻松生存？我好难过。我来。真的、哦？什么时候？都可以。真的假的？对，真的假的？那你要是没来怎么办？好，我会到。哎、欸，我现在轻松生存改说北部一区、南部一区的哦。啊！你哈什么？你现在是怎样？你不想加入南部区吗？不是、啊，为什么在南北？我们不是都是台湾人吗？不是啦，因为我们那个那时候DC连线品质很差，我们就说那就去网咖玩。有没有，我就在同一个空间情况下，这样通话就不会断线之类的，没有人被霸凌，只是会有回音而已。啊，什么意思啊？因为 DC 不是你有被霸凌过吗？你说最近很多人常突然听不到任何人的声音。对对对对对对。那、啊、我们就怕这事情发生，啊、我们就说不然去网咖或是一个空间工作室什么的。哦，真的假的？假的。你信的吗？他气怎么没声音了？啊，我还在正在那个。哦，好，没事没事，我已经解释完了。哦，所以每次轻松生存，我就要飞上去台南，是不是？对的。飞哦，你是用飞的哦，你钱好多哦。你们是认真的吗？认真什么？当然喽，我们从不说谎哦。啊，你们这么疯哦，我天！刚刚对面是深海鱼群哎。对吧？对啊，深海鱼群、啊。好恶心哦。啊、我 Q 给你，我 Q 给你，我 Q 给你，好玩对吧？太多，完了，蛮出来了。我身上也有很多纸哦。你们现在我需要土，急需土跟先全都看能不能全土好了啊，先采土。那
看，来吃兔，来吃兔，吃兔，先留着，先留着，先留着，酱油吃兔。我来了，我来了，我来了。吃兔，全部吃兔。帮你来，帮你来。我吃，我吃，我吃兔。帮你来，这边还一圈，打麻将，快点。快点，哎，我们麻将是明星四缺一，我亲自摸。我听的，我听的，我听的，赶快打，打给我。迪叔他听红中了。哦好，我没有，安心大四喜哦，白痴哦，他听红中还大四喜，你骗我，没错啊，等等等等，没有做牌做牌，大三元了，对不起，大三元，对不起，大三元，发发清一色了，还在有你牌怎么那么烂？我现在差一个白板，白板人家大四喜了，白板你那边没有用了啦，你为什么两张白板？你骗我。迪叔，要么迪叔做牌，要么酱油做牌。妈，迪叔，酱油酱油做牌，你为什么要做牌？迪叔，你不参加轻松生存就算了，你还做牌？被糟包了，没话说。啊，耍老千，耍老千，你知道吗？耍老千不可耻，可耻的是你还被抓到。还好吧，坦荡荡。你知道之前我们历史老师说啊，各位同学作弊不可耻，对不对？作弊不可耻，但可耻的是你作弊还被抓到，蛮潮的。而且那时候老师就说欢迎大家作弊哦，但是你作弊不要被抓到哦。他说只要你没被抓到，这样没被抓到你就是100分。为什么你可以杀人？你怎么办到的？这个笑声太邪恶了吧！你土还够吗？要不要踩纸了？也不管，够纸！你们现在应该身上还有一些，都丢给我。那个等一下，我努力没了，我们努力没了，我去买。我有。来，捡，你给我捡好哦。他跑了。你有看到我前面的纸吗？请问你有看到我前面的纸吗？我等一下去捡，我等下去捡。好，看到大婆的那边。升怪，升怪了。孤苦伶仃，他们在打怪。哇，他们弄满了，有点受伤。我在 EV 耶，我痛，我痛，我痛。他们在打怪，我们在干嘛？我们在打土，两人麻将。我打，哎、欸，我打那个男的。没有，对不起。啊，跑进去了。你不要吃，好委屈哦。哎、欸，迪、叔，你不来轻松生存还作弊就算了，你还说人北七啊？台南太远了啦！反省一下你自己，为什么台南会那么远？我也不想住高雄啊，台南。哎、欸，高雄跟台南很近啊。哎、欸，升乖升乖，等一下支援一下。我们到底要不要去啊？很痛要啦，要吃人了啦！来了，加油！哎，邀请邀请，要不要亲？要不要亲？都会死哦，会死哦！哦，有点痛。亲一下，亲一下。啊，白痴，我按错了。好，力量靠近，那就直接打吧，直接打吧。我躲一下，躲一下。快死，等一下，快死！我死了。快死了，快死了！你要不要亲？你亲是哪一个？亲。白痴，按了两次。没有，我们只是要让钱变便宜。哎，又来了。又有了！我亲！啊！我来自一个岛，要死了。他们现在领先哦，所以他们现在很贵哦。有人要纸吗？有！有来，这个是我的心意，请你好好的接受它。好！你要是捡不起来，又有怪了，小心，小心！嘿、hey, ，是小季，不是，哎呦呀呀，哎呦呀，我要去吃土了 ，Goodbye， 好 ，Goodbye， 打麻将啊，前面的，来呀、啊，我快饿死了、欸，等一下，等一下，落荒而逃呢，那我去买个和牛，和牛，真的好哦。那么嫌贵，没机票上来，天哪！哎、欸，我好贵哦、喔！我要想问个题外话。怪！怎样？怪话怎样？怪！要死！我本来想问，有人有点过海底捞的和牛吗？叫人哦、喔！还在打土的，我剩你两个，我去。
我已经喊救命了，可以吗？好，可以，我来了，我来，我这不就来了？是太小声吗？要不要用打字的方式跟你讲？哎呦呀！这个哇，真的好矮，跑好快。对啊，哎、欸，我好绕着你跑，绕着你跑，绕着你跑。好好。哎呀，我要走了。干嘛？换他追你是不是？好、哎，死了死了死了，我两颗了。你两颗了。你快！怎么又有？我挥不到他，有了。好好好好。哎，吐一千呢？再来还有什么？一千了。吐，我看一下、欸。他们清空了。我要来拆纸了。吐在一二三四，一千六就好了。哇塞！就不用，就完全不用那个了。好，我来了。我刚刚没有努力了。加油，加油，加油，加油！你出什么牌啦、啊？添一些，不好说。哇，天使，牛排天使！哇，天使！那生牛啊，这不是牛排啊，误会，金苹果天使。哎、欸，乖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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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乖！哇，那、啊、我来了，你看我这次很敏锐。我等一下去找麻将桌最后一个出来的哦。你后面这一次我帮你打他，我怎么没砍到他、啊？死了！我亏了。你开始数是不是？我又剩两颗了。哎呀，又是这两只，又是这两只。哎呦！这里没有水啦，你在那边跳跳跳跳跳忍者。他有水，口水。我要死了 ！Oh my god！ 要死！快跑！快点！我后面这两只屁孩，你还在那边打麻将，还没打完啦！他会死吗？哦，哎、欸，你打完他就跑、啊。先买多一点，你们先买多一点食物。啊，我可以认真打吗？哎呦，怪了，又怪了，又怪了，又怪了！他吓死了！啊，我也是。有清掉清掉清掉，碎了碎了碎了，又放了，他们又放了。又来了，我去买点食物。哇哇哇！嗯，没事没事。材质材质，材质材质材质，有纸的给我，有纸给我，把你们的儿子都给我，我来养。有儿子。来了来了。哎、欸，怪哦，小波的小波的，慢慢打慢慢打，酱油酱油打怪。好，哎、欸，酱油死了。你怎么没吃东西？有啊，我回到一半。好，酱油。材质。吐司。还缺食物吗？你们还要食物吗？我还有。还行。没有要讲哦。哎、欸，我的食物嘞？哦，那个副手没事。这给你。解放对，微博心对，我努力又没了、欸、微博好努力我买他说、欸、要多少啊1600啊是1400吗1400还1600啊1600哦哦好再400很快啦我们一人打20下我出20张牌你们是松了麻将就对了就没有人要跟我们打牌啊伤心哦拜托哦外面的人都杀进来了你还在明明打牌现在多少我看不到 1370 89 10来把儿子吐出来把儿子吐出来有清到巧克力跟波波是好事哎、欸、怪了因为巧克力跟波波在招怪，我丢在箱子旁边。好，有1600了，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你们可以来帮忙吗？啊，不行不行，那波。哇，好多好多好多啊！不行。哎呦，可以，你按到两次了。好哟，手抖啊！他们招怪就跪啦，可以啦。来，再给你。他们要赢了。没事啦，给他们。没事，他们现在招怪很贵。我没东西了，寸步难行，不是啊？现在这个我们先，啊、哦，他应该在消分数啦，
欸，不对啊，都已经十点了。哦，又有怪物了。想要？哎呦，哎呦，啊啊！干嘛？去了。那等一下，我东西怎么吃不下去？你饱了吗？对，我东西吃不下去嘞，不能吃东西吗？还是？东西好像被敲掉了呢，我东西也不见了，牛排不见了。哦，刚刚是假东西哦。啊，幻觉啊！我手上都是假东西哦，可恶！大银怪，等一下 ，bug， 刚刚是 bug， 可恶！我想说我这东西怎么吃不下去？他们怎么有人发光啊？那个好像可以买力量还是什么，是不是？啊，本期教他们那个黑科技，怎样？别放啊！解放是吧？那就解放啊！没有。嗯。彩纸工厂。真的是彩纸工厂。这次没有那么晕了。嗯，就是要习惯啊。请问一下，那个头上戴怪物是我看错啊？没看错啊，因为刚刚就看到你，你刚刚头上其实有怪物，你知道吗？是吗？上一场了，繁星，你现在头上有怪物，你知道？我不知道哎，为什么？你刚刚招怪是按到右键，就戴上去了。哦，我也是那时候上一场，嗯，为什么我头上有那个？嗯，怎么刚刚酱油头上有怪物？干什么？干什么？干什么？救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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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出来了，出来了！哎呦呀，什么东西烧痛痛痛痛！没想到刚刚四十几分了，然后巧克力也说在一场哦吼，嗯，居然啊，哦，因为他想血池吧，想血池的跟团团一起获得胜利，对啊，求我对哈，有点难，我在我这边都是赢的，完了你要体验第一把失败了，难说哦。我觉得我们还是一人踩三，一人踩两个好了。好啊，好。等他们清，清了我再招。那我发呆。要踩两个，你要我看一下，那很威啊。他们清了，他们出过一次了，我再招。招怪了，他们招怪了。招怪了。招怪了。酱油，哦，怪了！好好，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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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呀，哎呦，妈妈咪呀！啊，痛痛痛！酱油，你怎么用空拳在打？哎呦呀呀，哎呦呀呀，哎呦呀呀！我刚放怪，我来了！哎呀，他怎么跑那么快呢？是啊是啊！有！他们死人！哈哈哈哈哈！没怪了，他们没怪了，又要糟了，哦，有了，团团又糟了，团团又糟了，哦，都追我，我怎么死掉了？哇，烧起来啊！我要吃古白。小发，你知道附魔金苹果吗？我知道，可是我现在没关系，买了，没关系，你过来靠近我，给你一个，你在哪里？我在箱子旁边，箱子旁边。好的。迪叔，啊，你把人家新同学的金苹果吸走了。哦，那谢谢你。他是吃一颗会一段时间吗？对，一段时间不要死。哎呦，哎呦喂，哎呦喂，怎么了？又有了，又有又有了。
可惜。QQ 我是雷心，没事没事，我觉得我们都是你，我们都是你第一次跟我们玩玩这个烧脑的，可以啊。至少我们打麻将打得很开心啊，就你们两个。我们刚刚打麻将是四个人呢，是四个人在打麻将哦，不是只有你们怎么了？他们刚刚打麻将，有两个人在打麻将不救人啦！抱歉，我们有先停下牌局。相公是不是相公？在那个挖土那边，是他一人面向一边在打麻将。然后哈基还说怪来了，生孩手会跟小屁孩症啊？对，好可怕、哦！这样子，这样子有用吗？还蛮难打，很烦，很难打，很难打。对，小屁孩可以用弓，但伸开手挥都还是得打，就很对啊。伸开手挥比较麻烦、欸。嗯，下次全部用跳跳好了。烦了，这是偏畸形玩法。对，我感觉应该让每一个怪不同，感觉这个改善，或是有限制啊，就是可能同种怪不能太多，不能超过幾。我们刚刚都是五跟四啊。对，有时候游戏设定应该有没有绑定一个怪，顶多就两个或三个，把那个幸运的这个数值就没了，对啊，就变成一般的怪物攻击、啊。我们刚才发现那个你先提升也没差，因为它提升那一个，你怪物再转换，对，它就可以继承那个能力。哦，哎呀，有啦，你们终于打破魔咒了。还是在满头问号之下打过，所以其实是88吗？怎么可以这样子怪人家？哦哦，没有没有，我们说都是一定都是那个啊，好运波波啊，在哪这里在哪？我的天哪！哎呀，那现在是这样子，是不是？所以下次要波波跟发发在一队吗？哎呀，下次要大对决。要平衡的话，要变掉波波。没有，你只要所以可以帮我这样说有没有？变掉波波啊，不是吗？可以把波波想要我的好运外挂移出吗？我现在桌面开着波波 EXE 有没有？那太夸张，太夸张了。那设计还是很酷。哎、欸，我是觉得随机的还不错，可是如果变成这样就不随机了。嗯，然后绑定一下，然后元素跟那个自身能力啊改善一下，因为自身能力的话，有自身能力一开始大家一定都能自身能力，对啊，因为那比较持续性的。哎呀，而且快速玩法。欸、对天气，对天气人的不友善啊！嗯，天气人，我刚手抖到点了两次清怪、欸你们发生两次是吗？我发生两次，对啊，连点啊，对，连了两次。一次是我跟哈记，一次我跟哈记同时按，另外一次是我手太冷点了两下。打野，那也可以改用那个按钮，就比较不太按钮会比较好好一点。按钮啊，就最早好像是按钮，嗯，对啊。会不会连点两次？告示牌一直按，一直按，一直按，按住右键，然后对着他啪啪啪啪，不，直接对，这样直接会赢诶，直接获胜诶。哦，这杀怪用刚刚那一场还是累积的？现在刚刚那场而已，刚刚那场。哦哦哦，有做事呢？有啊，当然有。哇，好好奇第二场，迪叔。啊！我就说他们两个在那打，你行。我在打麻将。他们在打麻将，不要逼他们了。他们三个在打麻将，你行。不是，哎、欸，我那个血只有两滴，又没有牛排，是不是打麻将比较好？打麻将比较好。爸爸，你看，再怎么样，你都比迪叔更厉害。都比迪叔厉害。没有。你杀的比较多，你杀的比较多，可以啦。我们都很棒，没有没有没有，我好处想作弊，没被抓到。好啦，休息休息，辛苦啦，休息啦，辛苦啦，饿了，继续开，感谢。好啦，今晚第二场真的太好笑了。
啊，可是第三场是因为我错在我的手太抖了，我现在好冷哦，所以刚刚点到两次。好啦，感谢各位今晚收看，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帮我点个喜欢，想去看其他系列帮我点个订阅，我是繁星，我们下次见啦，拜拜。然后播个广告，然后过十秒钟再关台，不然你听说这样你们吃不到广告，有没有？右下角应该跳出倒数五秒钟，然后那时候听说倒数到第二秒的时候，我就关台了，广告就没了。有吗？有人知道广告吗？